土豆虽然是有些肥，挤不进地铁就会被削成片。不是想变美就能美，整容后谁都是一张扑克脸。不知油炸才是美味，一辈子没经过烤箱拼沙锤。伤感身材没有曲线，被熨斗烫一烫就是波浪美，一成不变感觉厌倦，心中千变万化才够惊艳。下雨天走在马路边，一道闪电劈来便是违规。